小孩都已经有两个了，刚开始我们觉得挺幸福的。从他到我们家开始，我们都觉得很好。自从有了小孩之后，我们对他更好，但他就是不知足。他们总是说对我好，对我好，可是并不是这样子的。我婆婆对我们的事管得特别多，我特别的受不了。我妈妈都是一片好心，都是为了我们好，但她就是不理解，还总说我妈妈的坏话，为了这个都闹到离婚了。我真的跟他们过不下去了，他现在还来找我，我真的不想过以前的生活了。啊，这是一段有过婚姻经历的情感历程。这是一对曾经的夫妻，让我们用掌声请出他们。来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阿峰，32岁，来自湖南职员；女嘉宾小燕，30岁，同样来自湖南，是一名销售经理。有请有请两位。愿意在这个节目现场公开巷子的秘密吗？我愿意。结婚多久了？5年了。离婚多久？4个多月。现在谁想复婚？我想。离婚是谁提出来的？当时他一气之下提出来的。那一次可能当时我也在气头上吧，推了他一把吧。平时他觉得可能跟我实在过不下去了，所以他提出离婚。推了他一把还是打了他？推他。然后他提出的离婚。对。你同意了？因为当时我在气头上，他说要离的话我也没想那么多，他跟我妈经常吵啊，我有时候也很烦。当时我妈也在旁边，就这样子突然一气之下就是啊。离的婚，嗯，孩子跟谁了？孩子跟他。男孩女孩？两个女孩。当时为什么都跟了他呢？他只要孩子啊，什么都不要。你就同意了？他什么都不要，他只要孩子。那我给点？他都什么都不要啊。所以你就不给是吧？当时他的那个银行卡全部都在他妈妈手里。你什么时候觉得需要这么一个夫人？你一楼就后悔了，我想挽回这段感情。挽回什么呀？妈的，已经对我这样了，我们走到尽头了，好吧？我觉得我们没有多大矛盾啊，我妈呢都是为了我们好，都是为了你好，好吧？什么事都管着我。哼，这样吧，4、5年的婚姻当中，如果让他们细细道来，肯定一定很琐碎。大体上面，我给你们归结了一下事件性的东西，我问什么你们就答什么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婚房就是谁出钱买的？我们一起首付。房子写在了谁的名下？我和我妈妈。那为什么不写在了女生的名下，写在了你和你妈妈的名下呢？那是我妈妈强烈要求的。房子我听说它的装修风格是按你母亲的要求来的，是吗？对啊，都是我妈妈一手操办的。就是我们自己挑的家具啊，这些墙纸啊、壁纸啊，都地板啊，都是我们精心设计的。可是后来呢，就变成了其他色调，那种棕色啊、灰色什么的，它是容易搞卫生啊什么的。女生在婚后你工作吗？我一直有工作。一直有。你工作你自己的钱是自己花吗？他的钱就一直在他妈妈那里保管着啊。然后我们就是分钱，也是一直用的我工资卡上的钱。我妈也是为了帮我们存钱嘛。父亲呢？我们家都是我妈妈做主。妈妈是跟你们住一起吗？在你们离婚前？没跟我们住一起。那她拿着你的工资卡，你家里的家用怎么办啊？家用原来都是用她的。哎，你妈挺会算账吧？啊，那就说她养着你呗。是，难怪要复婚呢。妈妈就是什么都管得太多了。平时我本来就是工资不多，就是有一次我花了奖金呐，买了几件衣服，我就是怕她奖藏在了衣柜里，转天她都可以把它拿出来放到沙发上，指着我说这件有多贵多贵，指着那个吊牌。你们也不住一起，她怎么会翻你的柜子呢？她有我们家的房门钥匙吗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嘛。然后平时我们星期六星期天啊，想睡个懒觉，他一大早的开门就是乒铃乓啷乒铃乓啷。孩子老人管吧？他帮我带着小孩，我要工作噻。他说要我从我的工资卡里面还倒给他1000块钱作为工资。他要照顾小孩，他也要用钱吗？他到了退休的年纪，退休了，你什么都是听你妈的。哎，那你们俩的情感怎么样？其实我感情还是可以的，就是婆婆嘛，管得太多了。你妈妈对你复婚什么意见？她对我，她由我决定呢。他由你决定。嗯，但是他也要看一下他的想法吧。哦，今天妈妈听说也来了是吧？对啊。来，我们有请，有请妈妈。来，有请。
我也喜欢他，就是脾气不好，但是小时候很是哄了他。有时候大家就要去进房子吧，就在我这里借了3万块钱，我呢就我女儿啊这里也出了一点小状况，以后呢我叫他把这个钱拿来，以后给我女儿急用一下，以后再还过去。他就要为了这一点小事也和我吵。那个钱是你的吗？是我儿子的钱，我怎么不管呢？要是刚才是那个工资卡在我手上，我也不会出现这个状况呢。带小孩呀要罚钱呢。离婚之后女儿的抚养费你给吗？没有给。为什么不给啊？钱都到我妈妈那里吗？就是我发。你为什么不把钱？我就是发我儿子的钱，发在孙子身上面呢。不是，现在他们不是离婚了吗？两个孙女不都跟你前儿媳妇儿？我儿子的钱在这里，在我这里吧，我拿了吧。你为什么不给啊？他就是乱花钱呢。没有。他们俩离婚了，没关系了。你为什么不给人钱抚养费？他可以，他问我要，我也会给的吗？哦，他没问你要是吧？他没问我要。他自己有钱呢。他有工资了，他有钱是他的钱啊，你儿子作为父亲，你儿子有责任啊。有的，他问我要，我他可能在气头上，他现在也没有理我。他就是这样，什么都听他妈的，他妈说什么就是什么。大姐，什么个主张？你的意思，同意他们复婚吗？同意。那他们复婚之后，你能把工资卡还给他们夫妻管吗？可以吧，只要他复婚，我还。就要他改变，改变他的、这个、不是他没什么改变的嘛，咱们就、这个、不不不，这个、您听着啊，咱们说这道理，他们复婚，你儿子是独立成家的人了，你把这个钱给你儿子，需要你儿子给你出赡养费的，让他每个月给你钱，这事儿行吗？可以。从今以后，您能保证不管他们俩的事儿了吗？只要他们好，我就不管。好，谢谢大姐啊，谢谢啊，来请回，只要好你就不管，请回啊。工资卡退啊。好，你觉得妈妈做的都对吗？妈妈其实有事我也觉得可能做的不对，但是一边是妈妈一边是媳妇，你在中间协调过吗？有时候我在中间也很难协调。好吧，那你来说说你对未来生活的规划，今天不是你想复婚的吗？你打算怎么做？原来平时都是我太听我妈妈话了，很多事情都是我妈妈做主，我也没站在他的角度帮他想一下，可能我多站在他的角度多为他想一下，可能就不会到今天这个地步吧。哦，这道理说得多清楚啊。那老师们看看具体操作的时候会面临哪些问题呢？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一般如果是家庭当中这个父母比较强势的话，这个孩子可能就偏弱势。但话说回来呢，因为你已经成家了，妈妈有些东西管太多了，处理不讨好。婆媳关系这里面其实罪魁祸首应该是男人，不会做的儿子两头船，会做的儿子是两头瞒。说到这儿，现在稍微泛化一点，很多家庭婚姻当中的问题，其实有的时候不仅仅是因为两个人关系发生问题了，很多是家长干预太多了，所以最后就处理不讨好。因为所以应该分开就好。是我们家从小我爸妈就喜欢我吧，所以很宠我，最宠我们家里。好，对，宠的宠得多，管的也就多了嘛。独子吗？上面一个姐姐，下面一个妹妹。你看，对对，独子嘛，独子嘛，还是这意思啊。我觉得这个问题既然已经出了，现在妈妈也做了一些表态，这个也算愿意做一些改变。那这里面最关键的是你做什么改变，具体的行为和计划是什么？如果说今天只是嘴头上说几句不疼不痒的话，回去以后还是原来的模式，复不复婚没有任何意义。所以这一次呢，得必须做一些调整。女方我觉得也得做一下改变，毕竟是长辈，很通俗的话了，该尊重还是要有的。哎，我特别是事先想跟这个妈妈说两句，您把卡放在您那儿管什么用啊？他们不交管理费，所以索性您就把卡呀就放在孩子身里手里吧。他们要是生活过得快乐了，然后你不就这个也幸福了吗？反过来再说，这个小伙子真的男子汉大丈夫，坐在中间啊，这些会两头瞒，会和稀泥。认为这个女方说这个男方什么事都听他妈的，不是全对的，但是就冲这一点的这点来看，他也坏不到哪儿去，还是比较这个顾家的。想一想，妈妈为什么要把持着卡，又为什么要老到你们家，其实就是不放心。甭管你多大，10年之后在妈妈眼睛里你还是孩子。他觉得可能你不会用钱，不会理财，不会操持家，对不对？你们要做给他看，你呢嘴要多甜一甜。大家一目了然都知道，可能婆婆做的有点过分，但是这里面你真是没有问题吗？
就刚才在台上的表现来说，我觉得你至少缺了一些对老人家的尊重。有些话一定要打断去说吗？有些话一定要抢着去说吗？一定不能当面的冲撞，一定要做好这个带引号的女儿角色。而做老公的呢，既要做好儿子，也要做好丈夫，这是生活的技巧，慢慢体会吧。我们说爱屋及乌，这是件很难做到的事情。就是你若是爱他，你就爱他的一切，爱他的家人。如果你做不到因为爱他而爱他的家人，你也不能爱屋防屋，或者是爱屋恨屋。如果你们今天要是没有离婚，只是在这因为情感问题做调解，你刚刚所述的可以理解母亲的一切，我都是可以理解的。比如说把你的工资卡交给你母亲，让她来养你，其原因是怕她乱花钱，反正你们也是夫妻，肉烂在锅里。如果你们没有离婚，我是可以理解的。比如说把房子写你和你妈的名字，反正不会离婚，都是大家的，都大家住的，没有问题。但是问题是现在离了婚，对方什么都没拿，只带走了孩子。所以当初你的那些所有对于母亲的理解，在我看来就不再是理解，而是防贼。事实上你做得很差劲，你跟你的母亲两个人都做得极为的差劲。你们什么都没有给，什么都没有分，别人把两个孩子带走了，赵双问你，你给了抚养费吗？你说他没要啊，他没要，你就不给，似乎证明你和你母亲的策略真的是正确的。哎呀，防微杜渐呐，你们俩多聪明啊！你看我现在什么便宜都落着了，孩子也不用我管，我抚养费都不用给，我房子也不用分给他，过去管住的存款完全是他的付出。你看我们一毛不拔，阴险不阴险？现在这样想想，妈扣你们那些钱才扣了多少了？20来万，分钱啊，还有房子。嗯，人家出了钱的，那分分吗？分，你只有分了钱，分了房，再考虑复婚的事。所以呢，哎，爱他，那你也先把钱拿了再复这个婚，明白了吗？接下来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。亲爱的，我知道错了，在茫茫人海中认识你就是缘分，但是这个缘分呢，我最开始也没有把握住，经过这次的事我才知道我自己以前错得多么离谱。希望在以后的日子里你能给我机会，我会好好的去珍惜去把握，我希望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你以后的一定会为我着想吗？会，绝对会。完了，我只会对你好，你放心啦，我不会再像以前那样子了。我知道错了，我会改的，我以后想什么问题都站在你的方面为你想，你放心啦，给我一次机会吧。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好，请亮灯。我说一句话行吗？我必须要说这句话，我不管你怎么去考验他，也不管他怎么去证明是不是会改变，很简单，就2点，先把房子写了你的名，然后再把那20万分10万给你，再考虑别的事儿。就这2点一定要做。行，好不好？好。他要是愿意，你爱咋地咋地。啊，来，那个你说好有用啊，妈妈在下边呢。来，有请大姐。您到这儿来，愿意把房子。把你的名字拿下，写上前儿媳的名字吗？要他们？不不，你别只要，没跟和好没关系。你儿子答应了，你干吧。可以。啊，大声大声。可以。啊，这算数哈。咱那些钱都是为孙女儿存的，对吧？是的。20万，听儿子说啊，可能还不止。21万。21万哈。咱就别夫妻财产分割了，好不好？就那21万都给那姑娘，反正带你俩外孙嘛，对吧？可以吗？那得复合了，我希望他两个人和好了，我儿子也是很还是喜欢他的嘞。啊，我媳妇以后感觉我自己感觉一些了。哎，是不是他们离婚以后你也没少给儿子张罗？张罗过吧。我也看到他挺不是一开始的时候是这么个如意算盘，看到他挺可怜的。一开始的时候是这么个如意算盘，就是他就是住到这、就是住到这房门呢、就是不做声呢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一开始妈妈和儿子的如意算盘是这么勾兑的，走吧，
俩闺女，咱家这条件，咱这存款，咱这条件还能再来一个，说不定生个孙子呢。后来发现四个月下来没人看得上，然后说算了吧，怎么着这还能给钱呢，还儿子还喜欢这个，行了，那就以后如果他们复婚了别干预啊。可以，行，谢谢您，请回吧。手续不办完就别出来，对，懂吧？一定别出来啊。不是，你说一定的时候别笑着说行吗？怎么笑得我瘆得慌？没事儿，你出来涂老师就上吊啊，来换箱子。哎，你说，我跟你说，你能做到啊？能做到。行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请关门。哎，4 3 2 1，请开门。就是爱你爱你，不叫你别出来吗？生活里的事儿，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人家愿意。我有他愿意愿意，反正我照样不祝福。哎，嗨，去吧去吧去吧，你想清楚了。就是他，我还是给他一次机会吧。就是他一定要说到做到。会做到，说到做不到。做得到。我相信他。在这里要感谢 Blue 暴龙眼镜为牵手成功嘉宾提供的牵手大奖，成功复合的情侣将获得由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提供的价值500到3000元不等的旅游基金。一个喊开始，一个喊停，喊吧，开始吧，开始，停，啊，1500啊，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话筒，有请。谢谢，好了，谢谢两位，谢谢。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他们自己的时刻吧，亲爱的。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你一定要说到做到哦。我会的。那我们一起孝敬妈妈吧。好，我爱你啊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评委。亲一个吗？妈妈呢？有请妈妈。这不他们两个。哦，谢谢妈妈。你这次这辈子都站对了。以后应该偏向点媳妇儿，老别老护着儿子。这给谁啊？给妈妈。送给你的礼物。来，三位，请回，请回，请回，祝你们幸福，请回。